倒霉的猎狗翻车了，它不仅被羚羊改成了两居，后背还留了一根羊角。原来猎狗这老六趁羚羊刚完成分娩便来捕猎小羊，为了保护幼崽安全，羚羊夫妇都上来驱赶猎狗，还以为猎狗会害怕，不料它还是冒险来捕猎。倒霉的小羚羊才刚出生便面临生死，现在留给小羚羊的时间不多了。猎狗的咬合力可是比雄狮还强，再被咬几口，后果很严重。就在猎狗准备将小羚羊给叼走的时候，不料羚羊直接用羊角顶猎狗后背。虽然羚羊少了根羊角，但猎狗就惨了，它不仅变成了两居，后背还多了根羊角，这让猎狗想死的心都有了。好在猎狗能吃腐肉，不然就完犊子了。